那这又是有关于刚才讲说花莲的某医院，好，花莲这某医院里面，哈，他在今天在职场里面新增了3位的医护人员，然后下面有3位哈是就医的人，那个是事情是在现在能够了解到是在3月27号，哦，好像是这边有一个旅游团，哦，9个人，九大几小。九大五小，哈的一个小中小型的一个旅行团，那因为大概这23740，哈他们有相关的一些症状，所以到医院去就医，哈到医院去就医，然后再从一开始从另外23529这边有染疫，然后查到他们同职场的23628、23629、23649。哦，然后再查回查到他在23628跟23740，哦，那时候有3月27号来就诊的时候有发烧、抽筋等等的这些情形，好，那所以这正好他们之间有他的一个接触的关系在，那这九大五小再进一步做，好，那最新的情况好像有另外的在同团也有人确诊。哦，不过资料还没有送上来。